黄花啊，来看一下，我今天赚大了5块钱，买了2个这么大的面包。我看一下这什么？老爸，这个不是面包，这个是汉堡胚。你又想我给你做汉堡吃啊？这么大汉堡好做吗？要不今天我给你做一个巨无霸大汉堡，再配个珍珠奶茶，绝了！开做。我爸已经把鸡腿都剔好骨了，现在开始腌一下，再来一点，放到鸡腿里，倒入一些牛奶，口感更好。倒入胡椒粉，来一点13香，盐巴，倒酱油，抓拌均匀。我这盒茶叶坚持了好几年了，给你做奶茶。好，那我给你做一个龙珠奶茶。老爸，你这么大的汉堡杯哪里来的？我下次比脸盘还大也可以买个。开始做奶茶了，先倒入牛奶，来点茶叶，放入龙珠，再倒入白糖。今天这个奶茶味道肯定好。做芋圆的红手好了，好，来，奶茶装1瓶给我啊！这么大桶你喝得完吗？我每次都不够呀。今天让你喝个够。现在我拿番薯来做芋圆了，先捣碎，倒入玉米淀粉，再倒一点白糖，用手给它搓均匀一点。好，差不多可以了。然后把它们搓成这样小丸子的形状。现在把芋圆放入。这番薯做的芋圆就是香，把煮熟的芋圆过凉水。现在开始炸鸡腿了，把鸡腿裹上一层淀粉，再裹上面包糠，两面都裹一下均匀一点。开始炸了。把我爸的大汉堡先割成2对半。鸡腿炸好了，好多一点。先挤一层沙拉酱，铺上生菜，铺上西红柿，再放一层沙拉，再放一层鸡腿，哇，香！再放上番茄酱。好了，封顶。吼吼，现在把芋圆装到我爸这个瓶子里先。现在把茶叶捞出来，把奶茶倒到这个漏斗里。老爸，大汉堡伺候啊，我见过最大的汉堡，都要吃光啊！我女儿是宣传不漏的了。老爸，一个能不能吃完啊？这个要4、5个人才吃完。哇，我分给拉拉吃，好大哦！小心啊！料很足的呢。哇，这料足料的，没味没味。这个吃的满足啊！满足。